为了保证后续测试的准确性，我们还是先将两台机器重启，清除后台。这个环节可以看到两台机器重启的速度，很明显 iQOO 的速度领先。接下来看一下跑分，AnTuTu 是我们常用的跑分软件，通过各项处理器以及存储性能的对比来看谁的跑分更高。 iQOO 的跑分为295585分，小米的跑分为298552分，两者相差不大。再来看一下鲁大师的情况， iQOO 的跑分为306583分，小米的跑分为237960分，与 AnTuTu 结果不同，相差6万多分。我们继续来看存储读写的速度，当实际应用载入大程序的时候，这个部分影响还是很大的。测试结果显示，在第一项顺序读取方面， iQOO 为 766.58 兆每秒，小米为 716.04 兆每秒，第二项和第三项差距不大。第四项乱序写入方面，iQOO 为 113.16 兆每秒，小米为 20.03 兆每秒。接下来我们测试国际上通用的跑分软件 Geekbench， 单核跑分方面， iQOO 为2123分，小米为1881分，多核跑分方面， iQOO 为7739分，小米为5914分。好，看完了跑分呢，让我们再来看看两台机器常用程序的打开速度。这个环节呢，我们一共会测试16款应用，其中有4款为手机自带，另外的12款是在系统自带软件商店下载的。这里需要说明的是，很多第三方程序都是内置开屏广告的，如果某一个机器打开程序的时候呢，弹出了广告，那这个测试项我们就会过滤掉，以示公平。现在来看一下测试结果， iQOO Neo 的速度稍微领先。再来看杀后台的情况，当我们在运行程序的时候，都希望能同时切换多个 APP， 不需要反复的重新加载。理论上更大内存的手机可以同时运行更多的程序，但是不同的厂商在程序留存方面策略是不同的，我们一起来实际验证一下。经过我们这一轮的测试发现，两台机器都有杀后台的情况。
最后呢，我们